哎呦我的天！哇！哎呀，这个芋头菌真绝了！这一会儿一筐出来了。精品呐！我的天呀！你们看看这个菌子呀！上面！天呀！捡不完，根本捡不完，全是精品啊！看这小芋头菌。你看我捡的九叶香。哎呀，你捡这玩意儿干啥呀？真不要！为什么？今天捡菌子，捡芋头菌为主，你要捡它呀。你妈那不浪费了吗？我的九叶香啊，这么好的九叶香，九叶香长得好好哦。那九叶香也能捡一筐啊！今天你就不要考虑九叶香了，今天你就只捡这个就行，不要考虑九叶香。可是九叶香太多了，而且特别好，一点都没坏。吃腻了都。看这九叶香，那边还有一朵，这儿都是九叶香，它不要，真的是。然后脚底下还有一朵，看看这朵九叶香旁边是什么？好漂亮的水晶兰呐！这季度还怪好，这不是怪好，非常好。现在都是少的，你等过几天，一堆的。一直想淋一个雨，终于淋透了。实现了。好馋啊！这得有几十斤了吧？下雨下得我冻死了。我捡的九叶香，你终于后面没给我扔，你再给我扔，我要给你拼命！我和你讲。